Hello，大家好，我是于医生。今天是2024年的5月29号。我们今天选择一个新的话题哈，和我们昨天讲的我们讲的这个疫苗，我们讲的呼吸道的感染呢，我们把它连下来，这样的话呢，能够顺理成章的来提一下我们在临床上特别常见的一个事情，就是来讲咳嗽哈。那么不知道大家哈以前有没有听说过有这样流传的一句话，叫做名医不治咳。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咳嗽呢是不大好治的一个情况。当然呢，不是说所有的咳嗽都不能治啊，只不过就是说咳嗽呢它的原因呢是非常的多。所以呢，我们在咳嗽这个事情，尤其是在讲那个慢性的咳嗽呢，这个事情真的是有一点点困难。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引起咳嗽的病因呢太多了哈。那么包括呢，我们说呼吸道的事情，也包括一些消化道的事情啊。当然呢，还有一些个其他的，比如说像一些药物啊，那么它的引起的这个我们说副作用啊，那么还有一些个呢是心脏的事情。那么我们就从一个科普的角度呢，我们跟大家来聊一聊吧，就说我们从咳嗽这个角度来讲呢，和大家讲一些个比较常见的哈，哪些个原因引起咳嗽的。那么说，当然了，就是最常见的这个咳嗽呢，我们讲的还是呼吸道的事情哈。那么这个事情为什么说咳嗽，它这么常见？它为什么呼吸道的事情就很容易引起咳嗽呢？这个和我们的这个肺呼吸道的它的功能是有关系的哈。那么我们都知道，我们以前在讲到肺炎的时候呢，我们也提到咳嗽的事情。那么大家知道这个我们说的呼吸道啊，有上呼吸道、下呼吸道哈。那么说呢，在呼吸道再往下面走呢，就是到了肺了嘛。那么就说我们说整个的呼吸系统这边来说呢，它的整个的一个就是说它的一个制造我们这个呼吸系统的这个一个它的方案的思路呢，就是这个地方是要保持干净的。但是呢，这里面是有问题的，就是说在保持干净这件事情上面呢，我们的空气呢里面有很多的各种各样的东西啊，一些个杂质啊，什么里面的这个菌啊、毒啊，还有一些个粉尘等等，这些东西是不干净的哈。那么我们呼吸进入到了我们的呼吸道之后呢，它最后呢，我们这个气体空气要到我们的肺里面去嘛，我们就要进行这气体交换啊。那么在它整个的这个过程中呢，它就要有一些个过滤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就是说，如果我们里面有一些个脏东西，一些个这个杂物哈，一些个东西我们要清除的呢，我们这个呼吸道呢，它就会分泌一些个东西哈，我们叫这个分泌物吧。这个分泌物呢，它里面有一些个杀菌呐、这个杀毒啊，一些我们叫一个防御性的这样一个功能啊，它分泌的那些个东西呢，就能够把这些个脏东西呢能够把它清除去。那么本身呢，我们在里面的清除的过程中，它有那种像纤毛一样的在动，它就往上走，然后呢，这个脏东西呢就一点点的被推到上面来。推到上面来之后呢，经过人体的这样的一个咳嗽的这个动作呢，就把这个脏东西呢给咳出去，这整个的一个思路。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肺呢是不喜欢脏东西的。如果真的一旦有了这个脏东西，别管是毒啊、菌啊，还是什么一些个粉尘啊，一些个化学物质，任何的东西它不喜欢，它就经过这个过程呢，把它慢慢的给咳出去啊，这是一个我们叫防御机制。好了，那么如果是这样的一个机制呢，就是产生咳嗽，实际上是一个好的事情嘛，就它是愿意让你把这脏东西给它弄出来，对不对？好了，那么
既然我们大家明白了哦，原来机体是有这样一个动作，那么我们说这个科索呢，就自然而然的，它就会把我们身体的这种叫做自我保护的机制呢，能够充分的给发挥出来。那么有什么样的脏东西在里面要把它磕出去呢？当然是以我们说的那个呼吸道的为主嘛，对吧？我们说有上呼吸道，还有我们下呼吸道，还有到下面的有肺脏啊，里面有任何的脏东西呢，它都要给它清除出去，是不是？那这样是肯定的，要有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还有一些个呢，脏东西可能说它是一些化学物质啊，比如说我们以前提到的，像是有一些个在消化道里面呢，像什么食管呐、胃啊，有一些个脏东西，它呢也是要经过这样的一个机制嘛，就是说我们有一些个酸性的东西，像胃酸呐、还有食物有一些个这个残渣怎么样在胃里面呢？通过我们在你睡觉的时候，如果它这个消化道呢它不紧嘛，就是出现了有这样的一个反流啊，我们叫食道反流这样一个情况哈，那它也会引起呢这样的一个我们说这个异物进到走错了路啊，它是反流到我们的呼吸道里面，那么我们的呼吸道也一样通过这样的一个机制啊，是要给它清除出去的。那么还有一些情况呢，比如说我们也有一些个，比如说是像一些心脏的这些情况，大家知道，比如像心脏，我这个心脏不工作嘛，不工作之后呢，然后它的这个就是我们说会有积液的，就是我们像这个胸水的这个出现哈。那么心脏呢，它工作的不好了，出现了胸水之后呢，然后这个人呼吸很困难，是不是？那你在肺里面呢，它是不容这些东西的，因为肺呢，它见到了这些个水嘛，那本来是肺里面是一个干干净净的一个气体的这个交换的啊，我将来有这样的一个水在里面，是因为你这个心脏的功能不好，那这样的话呢，它就不愿意让这些个水待在肺里面，它就会把它也清除出去的哈。好的，那么我们说我跟大家讲到这里边呢，我们就大致上跟大家一个概括的一个思路主要的还是来自于我们呼吸道的事情那么还有呢，我们消化道的也有啦，这个我刚才讲到那个反流的事情，我们呢还提到了，比如说这个有的是心脏不好我们这个循环系统的情况不好呢，也会有这个一个情况的出现，那也是要把它弄出去嘛，就是通过这样的一个咳嗽。我们这里面要谈的就是下面一个非常巨大的内容就是我们要讲讲我们说的这个呼吸系统我们说从下面的肺到这个下呼吸道，上面的呼吸道，一直到我们的口腔到我们的这个上面的这些个鼻腔怎么样这些结构，这个内容呢就不是简单的几句话能够讲清楚的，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事情要谈开的话呢，我们下一次我和大家做一个分解。好，今天我就和大家聊到这儿，我们下次再继续聊谢谢大家，再见，拜拜。